讲的好像永远都不会再见面一样。我们还去你家采那个草莓。你应该有听过以尼的事吧？毛哥，我们的个人言论自由到底在哪里？我采访过像我这种的，没有像信哥这么大咖的。廖春林叫我来杀你的。 你有没有想过，如果你当初没有当记者，现在在干嘛？当演员呢？我们会演喜剧。我看你是想要演床戏吧？啊你呢？你不当警察干嘛？可能在当乐团主唱哦。真的假的啊？唱歌哎？你卖看安呢啊？我高中的时候有组一个乐团。 参加那个全国热音赛第2名，还有唱片公司要找我签约嘞。屁嘞，那么厉害，你来当警察干嘛啦？那就我阿公啊，伊讲哦，唱歌无前途啦，希望我跟他一样当警察。那怎样？你干嘛突然问我这个？不是有个同仁中弹吗？ 我老婆开始一直念，她希望我调离刑事组。那你个性哦那么冲，怎么可能待那种安逸的单位？我知道了，你去那个妇幼组啊，帮我认识一下女警，顺便做一下反毒宣导。不过现在最重要的哦，还是抓到张在兴了。 世界上有许多恶，本来我也曾经想，转头就算，反正转开头，这些恶就不存在了。可是这次的妥协就是一辈子了，就让恶人继续为恶吗？还是让新闻点燃一丝微弱的光呢？就像我。 这个卑微的人，
啊！白毛，进来我办公室。你再继续护着高明吗？大家怎么工作啊？不是我有劝他，劝不动啊。你叫他不要再写了，不然师傅除了香茅安姐之外，我不知道他们要搞我们什么耶。真是够了！你现在就给我去，你去，就不要写了。现在开始表决医疗改革采购案。由于医疗改革采购案是大家在乎的议题，本席宣布，本次投票采取记名方式投票，请大家举手表决。赞成医疗改革案通过的人，请举手。现在医疗改革采购案已经变成一个被恶意背革的法案，如果在我的任内没有走完，这注定是一个失败的政策。赵伟，通过医疗改革采购案才是正确的路，相信我。你真的要相信我，我每一次都知道我自己选对了路，因为正确的道路总是困难重重，会遇到很多的阻碍，会被很多人反对。但是我现在诚挚地邀请你和我一起走在这一条正确的道路上。国际诈骗案伪造联合国大使，受害人无数。经过长时间调查，终于有一些收获。同意票33票，反对票27票，废票3票。医疗改革采购案33比27通过。Hello， 大家好，我是草莓牛奶。那今天呢，我要跟大家分享我一个好朋友，然后他也是我的好前辈，他叫做侯方平。那他在我进火线的时候，他就一直带着我这样子。然后因为侯哥他是社会线出身的嘛，所以他身边都会有很多很不一样的人，所以我觉得跟他一起出去采访的时候，都觉得很刺激、很好玩。然后虽然他每次都叫我要小心一点，但是我每次都当耳边风，都不听他的话。跟你们讲，他们之前也是一样，跟你们一样哦，都是美粉，然后都会在那边看我直播。有一次啊，我出去采访的时候，然后我就真的出事了，我真的觉得完了，怎么办？还有那时候侯哥有出来救我。不然我真的就完蛋了。结果我还被他骂了一顿，骂超凶的，超可怕的。可是想起来，其实他这样蛮帅的啦。然后啊，他前一阵子去出采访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然后他就离开了，他
他就离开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猴哥他常常叫我要注意安全，然后叫我要小心，可是他自己也没有做到啊。那时候我刚离开火线的时候，他就告诉我说，我根本就不适合当记者。他说叫我回来多拍一点影片给他看。那我现在拍这个影片就献给猴哥喽。你有什么事吗？我有事想要问你。你不觉得来之前应该先打个电话吗？我现在很忙。侯方平出事之后，我就一直想要问你当天发生的细节是什么。高小姐，你应该认识王德威吧？他是那天现场指挥官，什么细节你应该去问他。你到底想说什么？其实我不是很想跟你说，我千交代万交代侯方平，不要接印章在心。结果你丢给他一只什么狗屁独家手机，他就在那个位置接到张在新的电话。你们怎么会叫他做这么危险的事啊？什么独家手机啊？我没有给过他手机，我也不知道他当天会去找张在新。你确定你没有在装傻？你是调查组的组长，你的组员在做什么报道，你会不知道？难道攻坚的时候，你们难道不知道侯方平在里面吗？攻坚之前不用先做确认吗？你要搞清楚，那天是支援勤务，我们到现场的时候，检方已经集结了所有警力，准备攻坚。我发现异状的时候，向检方回报，还和王德威起了冲突。他一意孤行，马上就要攻坚，我到现在还想不透你为什么不去问王德威啊？所以你的意思是说，是指挥官的问题？你们真的没有人逼侯方平去做报道吗？好，我就当他自找的。那天早上，我眼皮一直跳，一直跳，知道会发生事情，但没有想到出事的会是他。他真的改变很多。高明呢？他不在。你可不可以帮我劝劝你明姐啊？你们多久没有休息了？你们照照镜子，看你眼全现在有多黑啊！毛哥，我们知道我们在干嘛。最好知道你们自己在做什么。那只独家手机怎么回事？
你在说什么？回答我问题。侯方平是什么时候跟张在兴联络上的？是你叫他去的吗？你跟子文都累了，我拜托你们，麻烦你们现在马上回去休息。要怎么休息？你告诉我啊！告诉我，为什么这么重要的事情没有跟我讨论？为什么？你想知道什么？我跟你讨论有用吗？我跟侯方平讲了多少次，记者不是警察，他去做这么危险的事情，你还让他去，一个人去？你知不知道这对我打击有多大？对我打击不大，对我打击不大吗？黄方平是我带出来的，他从进报社第一天我就开始骂他了。你们谁不去了？去了张在兴，他打电话到报社来，我要去，他不让我去，他。你干嘛？你干嘛？把话说完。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他原本是要我去。你知道我有多后悔跟侯方平讲这件事情吗？因为我知道他会答应。我知道他的个性，他就想证明他自己，是他自己要去的，也没有人希望会发生这种事情。来，赵伟，为我们恢复以往的情谊喝一杯。谢谢市长。市长，现在医疗采购案已经通过了，你任内的政绩也大致底定，这样还需要我当副手吗？不要小看自己的影响力，相信我，未来的世界一定是你们年轻人的。我明白。我现在只想要做我应该做的事。有政治野心不是什么坏事，唯有爬到高处才能做大事。你以为我们能够拥有现在的一切，是因为我们自己吗？那是因为我们的身份。你是议员，我是市长，所以我们名正言顺，说话有力量。如果没有这个名，有谁会理我们呢？可是市长啊，爬上去的代价又是什么啊？这次我自己选议员，我才明白啊，即便我多努力的想要靠自己的力量胜选，最后还是得靠别人的资源，更别说选总统，动辄数十亿的资金，我们欠人家多少，最后就要还人家。赵伟，这个洁癖啊，真的是你的大毛病，你必须改掉。怕热就别进厨房。青年的形象也不过是我们角色扮演的一部分而已，不是吗？好，那我就直接问了。这次选总统，你的资金从哪里来？我们看过太多的政治人物栽在政治现金手上，所以我们不做这样的冤枉事。这一次收取政治现金的基金会，一切都是公正透明的，你绝对可以放心。来，副总统，喝一杯。来，多喝一点，补一补。谢谢。
你啊，每天工作到那么晚，家己身体拢袂晓顾安尼。也喝一点吧。谢谢。赶快喝。 好好喝哦，快喝。喂。 好，侯方平，侯方平。哦，林文丽，做社工，请假水啊？阿丽姐，哎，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没关系啊。我们今天怎么约在这啊？是这样子啊。侯方平之前其实有拜托我一件事情，有一个叫做林佩华的毒瘾患者，他跟我们一样，老家都在云林，我曾经辅导过他，但是后来完全没有他的消息了。那你知道侯哥为什么要找他吗？侯方平也没有跟我讲这么多但我记得他有提到，好像是跟一个叫大力制药的感冒药有关。然后我前天知道那个林佩华的消息，他就住在这个桥下。这里。佩华。 好久不见，我是之前有去你们家辅导的社工。没在吸了啊。那这一位他是火线新闻的记者，然后有一些问题想要问你。干嘛？我想问一下，请问你认识侯方平吗？不认识。那你跟大力制药是什么关系？ 不好意思，就是请问你吸毒上瘾是不是因为大力制药的感冒药？小姐，大力那一批提高麻黄素的感冒药要吃到上瘾，一天要吃几颗，你知道吗？提高麻黄素，所以你是说那批感冒药真的有问题吗？ 你怎么知道啊？谁做的？你是谁啊？就是。那就说定了啊！下次庙会的时候，请一定务必再来当我们的主祭。没问题，我离开之前想先去拜一下。啊，没问题，没问题。来，这边请。怎么样啊？现在当执行长，没有当总编这么风光了吧？啊？ 还什么执行长？现在不过就是个幕僚嘛。很多人把我当空气，你看，连倒茶都得自己来。我跟你说，当幕僚最重要的是耐得住寂寞，再来呢就是要懂得背黑锅。你记得小鱼那件事吗？你记得我是怎么帮他挡子弹的吗？ 不会吧？后面还有那么大的坑等我跳啊！这很难说啊。你看你现在是执行长，在管基金会的钱，政治现金才是最大的黑洞啊！啊！
子文，这样子算是有问到很重要的资讯吗？虽然他讲的不多，但足以说明大力制药一定跟毒品有关系。我会继续追查下去的。那就好。不过你们记者的工作真的很辛苦哎。还好啦。阿丽姐，谢谢你告诉我侯哥已留下来的线索。不会啊，我也只是做我能做的而已。你知道侯方平他从高中的时候就很想要当记者吗？高中？那个时候他爸还是警察，但被我们当地的黑道诬赖。那个时候原本是想要请记者来帮忙，但是大家都怕得罪黑道，根本没有人敢写报道。侯方平那时候超生气的，他想着一定要偷拍到黑道。结果他超白痴的，跑来跟我借一台傻瓜相机。结果啊，傻瓜相机的闪光灯根本没关，拍第一张照片的时候就被发现了。啊，你唔是迄个派出所木村案囝？啊啦，互你翕相哦。连恁老爸种臭警察啊，我都要你惊啊！你是咩啦？唔正惊你。他还说着，他长大的时候一定要成为一名真正的记者，把那些坏人全部通通都揪出来。你到底想要干嘛？我只要一直跟着他们，一定可以拍到他们做坏事。拍到又能怎样？真正的记者也不能怎样啊。像阿雄他姑姑，什么都不敢写。你一个高中生到底可以干嘛？他那种人不叫记者，是记者。真正的记者是把真相写出来的。我以后一定要把这些败类揪出来。我是大力制药的厂长，今天代表我们公司来按您申告，我们要控告火线新闻妨害名誉。我们大力制药成立以来，一直秉持着医治救人的心，认真经营。对于大力制药因为管理疏失造成感冒药被不孝人士利用作为毒品的原料，我们深感表遗憾。对于警方的调查，我们全力配合到底。面对火线新闻近日的多则不实报道，抹黑大力制药和贩毒集团有不法的勾结，甚至指涉我们整个旺盛集团都涉及不法一事，严重的影响我们的商誉，不法的勾结。对于警方的调查，我们全力配合到底。其实我觉得医改成不成立，最重点是人和的问题。如果是由我来当局长，就不会有问题了。你宁可要瘫痪医疗运作，也要争卫生局长的位置吗？局长，你这样说就不对。快转到中间。好。王院长，
要不然你提提看你对医改的想法，在我们的能力范围之内，我们一定全力配合到底。停，转到前面去，配合到底，放大声。好。我们一定全力配合到底。停，下个档案。对于警方的调查，我们全力配合到底。听出来吗？这声音几乎是一模一样的，所以非常有可能丁厂长那一天也在医改协商的会议里面。你把那2个档案拿去做声纹比对，我要去找庄永业。好久不见。您说的我都说了，你还有什么事吗？为什么你跟王院长在协商的时候，大力制药的丁厂长在现场？你到底想要知道什么？现在采购案已经通过，医疗改革也全走完，但是事实的全貌还是没有被揭露。事实真的这么重要吗？其实没有人会在乎的。其实我不知道，我写每篇报道到底有多少人在看，多少人会在乎。我只知道，如果连我都妥协了，就没有人会知道事情的真相到底是什么。你们医生有你们医生的使命，我们记者也是一样的。好吧，我会把完整的录音档寄给你。我可以再问你最后一个问题吗？你说吧。为什么要接受大力制药关说？你明明花了这么多心力推动医疗改革的。首先，我要声明，我没有接受关说。推行医改是我该做的事，这一点我问心无愧。只是，再好的制度，在政治的角力下也是会被影响的。我其实没有什么好解释的，更何况你短短的一篇报道也承载不了我的挣扎跟妥协。市长，您花在市政行销的预算是前几任市长的好几倍，近来市府也被抨击花高额预算去做业配新闻，花人民的钱去包装市府形象。我想这部分的预算，我们是有必要删减的。我和前几任市长都不一样，我是一个能够和市民沟通的市长，我的团队也会致力于把我们正在做的事情和市民报告。也就是说，市民还有市府之间有一个很好的沟通桥梁。刘议员，刘议员，如果你可以仔细。市长，你应该已经看到最新的即时新闻吧？之前庄前局长跟王院长的录音内容似乎还有后续，而且牵扯到大力制药关说的弊案，请问这部分您知道多少？我和你们大家一样，刚才才知道这个消息，我也很震惊。这是您对于这个关说弊案的正式回应吗？我不知道细节，也不知道来龙去脉。如果你们是我，该怎么回应？这件事兹事体大，我相信现在很多人正在等市长回应。主席，我建议暂停会议，让市长可以向大家好好说明。好，暂停半小时。谢谢大家，谢谢，等我了解详情，一定会跟大家报告。谢谢。
谢谢。华哥，对，再给我个杯子。好。我刚来的时候本来想开一瓶酒，跟华哥说：“华哥，再给我一瓶酒。”他跟我说，侯方平上次跟我来这喝酒的时候，我们还有存酒。你刚回来的时候，我跟侯方平在这喝酒，他真的非常的高兴。他终于有自己的时间，可以做自己的事情，完成他最想要的报道。接下来的日子可能很不好过哦，你自己要有心理准备。你有听到什么风声吗？没有。怎么了？旺盛集团可能会买下火线，我做梦想都想不到。廖董，您对涉猎新闻媒体开始有兴趣了？如果是这样的话，我可以帮你安排跟我们董事长。钱对我来说只是个数字，我根本不缺。我现在缺的，就是耳根子清净。不过我发现新闻媒体还是值得投资的，虽然纸媒现在已经不行了，但是谁能够拥有强势的媒体，谁就拥有话语权。大哥你好。哎，你好，小姐你好。哎，你有卖那个火线吗？哎，有啊。在这边是不是？送你一份了。啊，谢谢你，谢谢。你做这行做多久啦？民国68年到现在，40年了。40年这么久？啊，你觉得这样子大环境有没有什么样改变？现在的年轻人都不看报纸了，数量只有减少，不会增加了。董事长，你找我？子夏，你还记得老社长退休那天吗？好久了，那个时候我们办公室都还没搬过来呢。我记得那天好热闹，全报社的人列队欢送，每个人都跟他拥抱，但最后大家都哭成一团了。我记得啊。我那时候心里想，我何德何能可以接受这个位子？其实我10年前就该退了，那个时候都是你留我，我错过这个时机了。不好意思，在你们签下合作备忘录之前，
我们员工可以问几个问题吗？可以啊。廖总，您的意思？欢迎。如果买下火线人事的调整，会怎么做呢？我想这是我们员工很想关心的问题。这大家不用担心，我承诺，如果旺盛真的接手了，1年之内不会减薪，不会裁员。哎，你知道有多少人因为你们调查组被资遣了吗？我知道你们很自豪自己在做深度报道，但你有考虑到可能会连累到我们吗？我们只是在做该做的事。董事长，廖董是旺盛集团的老板，他持有很多北湾银行的股权。根据没经分离的原则，是不能够买下媒体业的，尤其是新闻。高明啊，你的问题公司法务部门他们都研究过了。这当然不是问题啦。合作备忘录里明确的规范就是这件事情。我会在时间内将北湾银行的股份释出的。哦，请问是什么时候？当然啦，时间点是商业机密，不希望引起股票的波动。新闻真相我懂啊，但多数人只想混口饭吃。其他报社的记者看我们火线背负这么多责任，也是乐得轻松。凭什么是我们要承担这些啊？各位还有什么问题吗？董事长，我们坚持这么久的新闻自由，我想请问您，如何可以确保旺盛集团不会干涉新闻自由？这不会是问题的，我会带来新气象。火线新闻优良传统可以继续的维持下去，大家也不用担心，火线新闻不会变成旺盛新闻。高明，你还有疑问吗？明姐，明姐，你怎么了？在想什么？我在想，继续留在火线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如果离开了，会舍不得吗？我应该会舍不得这间办公室吧？毕竟这里有太多回忆了。其实我还没有真的。我还没有真的接受侯方平离开。我待在这边，我都还是会想说，他从门口走进来，又说着不好意思，又迟到了。整个办公室都是他的影子，都是他的笑声。侯方平还在管理的页面上。把它登出吧。
是时候该放下了。啊。我哥在云端上有个草稿。 明姐，是张在兴的采访。张在兴过去帮洪胜营造左挑地主。小姐，你投了个马蜂窝，你知不知道？ 我想，你最好想清楚。从一开始我就告诉你，政治本来就是脏的。我问你最后一个问题。看来新闻之神要眷顾我们了，这就是你的答案。 SL Jabba Loop Let's go 离开世界之前，一切都是过程。活着不难，最难的是做人。在移开的眼神里，代表着默认这一切过程。我们曾经爱或恨。 离开世界之前，一切都是过程。活着不难，最难的是做人。在移开的眼神里，代表着默认这一切过程。我们曾经爱或恨，那些以为是结果，其实是每一站，每过一站，不断开始着每一段，每一晚，每个抉择没选的每一半，都在疑问你有没有遗憾。你没有看过的陌生的脸，更热或更冷的水，更软或更狠的嘴，更深刻的怎么体会？谁的眼神最深邃？怎么体会？哪种笑容最珍贵？最忘不了什么事是你最放不掉？忘不了的黑暗，忘不了的光，忘不了的安心，忘不了的慌。正经历的人们啊，那都是过程，那都是过程。